大将生来胆气豪，腰横秋水雁翎刀，风吹驼骨山河动，电闪旌旗日月高，天上麒麟原有种，雪中蝼蚁岂能逃，太平待诏归来日，朕与将军解战袍。石老太太坐在屋子里边，抬头一瞧啊，阴云密布，是雨如倾盆，心里高兴，太好了，下雨了，桃花姑娘说的话应验了，我儿子有救了。由打家里出来，三步并作两步来在人府，见这桃花小姐，你说吧姑娘，我听你的，你让我怎么着我就怎么着，只要能救得了我儿子。姑娘点点头，您呐，去请这么几份香辣纸马，火德真君，水德真君，土地星君，太乙救苦救难菩萨，就这四份香辣纸马买回来之后，夜至一更的时候，您把它都烧了，家里有这个筛米的筛子吧，找一筛子来，筛子倒扣底下点一根蜡烛，这根蜡可不能灭，这叫长寿灯，蜡不灭你儿子有救，蜡一灭大罗神仙也救不了了。这个记住了吗？我记住了。那请四份香辣纸马，筛子扣一个蜡，还怎么着，由打一经开始点上这根蜡，坐在屋子里你就哭哭，你的儿子喊你的儿子回家，喊到三更桥楼之上，打罢三更更响，睡你的觉，天亮石松浦就回来了。真这么灵吗？您照我说的办。好嘞。老太太出来请这些个香辣纸马，准备应用的东西，心里很高兴，心说得亏有这么一位桃花小姐交给我，我儿子还有回来的希望。都准备好了，等着外边吧。天黑了，由打一经开始点起火来，把这四份全烧了，打筛子扣上蜡。老太太往这儿一坐，是放声痛哭啊，儿啊，我的儿啊，石松浦啊，你回来吧，娘我想你啊。呼，连哭再数落呀，谁听见心里都不是滋味，铁石人儿也要流泪啊，啊，哭得这个惨呐、啊！一更啊里呀、啊，月牙儿照了西呀、啊，老太太呀、啊，手拍双啊西呀 啊， 啊，止不住的雨泪迷离。是总铺啊，把家里呀、啊，走了四月，他们没有回呀、啊，哎呀，我的这个儿啊，后边不唱了，嗯。这词儿太长你知道吗，这词儿太长，你想啊，一更哭了三更，六个小时是吧，我都有心唱了，怕大伙儿等不了啊，唱吧。左屋子一段接一段，是连哭带唱，连哭带唱，一直到三更天，老太太想行了，我这蜡也没灭，睡觉吧，躺着睡觉。花开两朵各表一枝，再说石松浦在外边做生意，买卖不错，挣了不少钱，刨去了本钱净挣二十来两，呵，高兴，带着钱给母亲买的吃的，买了家里用的东西，连自己铺个卷儿，弄一大捆扛好了往家走。走到离着城25里的地儿，天降大雨，上哪儿去，这个点儿我要是赶到家身上也淋透了，前不着村后不着店，连个打尖住店的地儿都没有，我怎么办呢？一瞧旁边啊，有一座破瓦寒窑，年久失修也没人用了，一直就闲着了，我跟这儿吧，扛着铺盖卷就来了。来里边一瞧，我呵，又闷又潮，打开这铺盖，自己坐在这儿倚着这墙，心说我跟这儿救火救火啊，天一亮好回家瞧我娘去。靠着这迷迷糊糊啊，可就着了啊，人也乏，忽忽悠悠的觉着睡觉了，约摸着在一更左右，就听耳边呢有人喊：“石松浦啊，石松浦，儿啊，你回来吧。”哎，睁开眼瞧瞧，哦，我还是在这破瓦寒窑呢。甭问呐，日有所思，夜有所想啊。我想娘啊，我实在是心里边放过的了啊。听差了，接着睡吧。又倚着这儿睡。迷迷糊糊，迷迷糊糊，不知多长时间，又听见喊：“儿啊，
我的儿啊，你哪儿去了？哎，这回听着可真正多了，这怎么回事啊？起来走过瞧瞧，没动静。嗯，怎么回事？耳朵上火了，睡吧。又坐在这儿睡到三更时分，耳朵边真真的有这么一声儿子，石宗普蹭就出来了。谁占便宜到底啊？顺着声音往窑外走，刚走出破瓦寒窑，身背呼啦咔嚓，整个这破瓦寒窑塌了。刚才还是一窑洞，现如今一堆碎砖。站在这儿这人就傻了，冷汗哗哗的下来。我的天哪，我要不出来这一下就呼到底下了。这是什么地儿？开挖野地，我死在这儿三年五年未必有人知道，谁往外来我的尸首啊？我的爹娘他怎么会知道呢？啊，哎呦我的天哪，浑身上下这冷汗都湿透了。甭说别的，过往神灵这是有神仙搭救啊，扑通跪在地梆梆梆先磕四个头。哎呀，真是太谢谢了啊，菩萨佛爷真主上帝圣母玛利亚呀，大伙儿你们辛苦了，你们救我了。嗯，摸了摸身上这银子还在，我那铺个卷可在里边了，想往外抻抻不了了，整个这窑都塌了。得了，活了命就行了，往家走。迈开大步往家里就走，来到了城门这儿是刚开开，开开城门进城回家，啪啪啪一砸门，老太太听见了，宗婆你回来了是吗？把门打开了，娘俩见面是抱头痛哭。老太太呀四惊五惊就起来了，睡不着啊，眯瞪一会儿一惊醒就起来了，等着儿子吧。一瞧儿子来了，娘俩抱着一块儿这通哭啊，儿啊儿啊你回来了啊，你要说真死在外头娘我怎么办呢？宗普一听，嚯，我走了这才四个月，我娘未卜先知啊。娘您怎么知道的？快坐这坐这啊，娘跟你说，如此怎般怎般如此啊，这不嘛，桃花小姐教的我这办法才救了你的命，没别的，咱们得谢和谢和人家。对对对对，娘说的对，嗯，我身上啊有20多两银子，咱们呢买这么几坛子好酒，买一只羊，弄点水果，咱们啊上人员外家看看桃花小姐，谢谢人家救命之恩。嗯，孩子，这钱呢别动啊，留着以后妈给你娶媳妇用，现如今有一个地方该咱的钱。哦，妈，我没听清楚怎么回事，昨天四更我就想起这事儿来了，知道吗？你算吧，不少了，不少了，知道吗？周老爷算卦不灵的倒赔40倍，孩子咱发财了啊，天也亮了，走咱们提现去啊。嗯，出来了，娘俩来到这个周老爷这挂棚这儿啊，棚简呢刚把门开开，端了个盆呢，门口撒点凉水怕这土爆腾，一抬头咣，怎么呢？瞧见石宗普了，心里一害怕这盆摔地下了。我的天哪，宗普你是人你是鬼呀？宗普还逗他，你说呢？哎呀，这些鬼，鬼，鬼啊！你别吓唬我啊！老太太乐了，你别逗他，你别逗他，回来了，宗婆活的，你过来瞧瞧来，是吗？到跟前一把手拉住了，哎呦，宗婆啊，你回来了，了不起呀！啊，这个不说算卦说你活不了吗？老太太乐了，是啊，这不要钱来了吗？啊。你们许的我们，哈哈，算不灵倒赔40倍啊，领我们进去吧。哼，彭简一跺脚啊，这什么事儿啊，啊埋怨周公啊，你没这么大把握，你说这话干嘛呀？啊，而且你说了无所谓，你这连累我呀，你啊，是吧，我这太多了，这个啊，进来吧。领着进来了，往里边一走，周公跟这儿啊正算卦呢，刚给自个儿算了三卦，一卦比一卦惨，心说我这是怎么了，我这是怎么了，我这是啊，我弄错了是怎么着啊，正叨叨着呢，一抬头瞧见他们进来了，老太太旁边站一小伙子。周公心说，哎，得啊，甭问呢，这卦呀没灵啊，人家来了，
老太太过来了，那个周老爷，有点事儿跟您说。嗯，这不嘛，这孩子命大，他回来了。我们可不是说找您要那个那赔那钱，那本儿啊是我借来的，没别的，我求您把那个还给我就得了啊。哦，他是石宗普，他是我儿子石宗普，这不是我那天着急吗？找您算卦，您说他准得死，这不是托您的吉言，他又回来了吗？那个那赔那四十倍，我们不要了，四十倍不要了，哎，不要了，啊，是啊，别不要啊，拿走吧啊，咱们怎么说了怎么干呢啊？一打旁边拿出这银子来，给你们吧。娘俩走吧啊！哎，我这多不合适，我谢谢您，别客气。彭姐，彭姐，你那怎么着？不是，这不是您说您替我掏吗？我今儿没带这么些个，你先垫上吧，先垫上吧。彭姐挺不情愿，把钱掏出来给您吧。娘俩欢天喜地的回去啊！怎么去谢个桃花小姐不提，单说彭姐跟周公，周公往这一坐，面沉似水，旁边站着这位彭简，面沉似酱油啊，脸都黑了。多少钱那是啊？这买卖干的啊？你没跟你说这话，你没把握你这个啊？你说你百试百灵啊？不是你那刀子什么的？不是刀子什么？你这传出去，这多让人笑话呀！这以后这买卖怎么干呢？哦，你说我这卦没算准，可能是吧啊？反正人家活着回来了啊。我告诉你好办法，什么办法？你出去把幌子摘下来。啊，对对对，这是个好办法，嗯，好办法，嗯，出去把幌子摘下来，把门关上，来到屋里边，摘了。您放心吧，这会儿没有砸挂摊的了啊。这事儿怎么办？这事我没有考虑到啊。你刚才出去摘幌子，我又算了一卦，这里边有阴人与我作对呀，嗯，啊，有个女人跟我作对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我是真算不出来，我得好好的给我自己再算一卦，我非得弄明白不可。哎，您那也甭弄明白了，我估计也就这意思了。哎，你给我算一卦行吗？咱摆了这么些日子挂摊了，是吧？我好歹的，我一天到晚的往屋里给您领人，你怎么你送我一卦？哦，好，我给你算一卦啊，我看看你怎么样。呼啦超，把这个瓜子儿啊都摆开了，啪啪啪啪啪。演算一番，彭简，啊，老爷，您说怎么着？后天夜里，夜至三更，你吐血而亡。那银子你让我给人家的，你不能这样报复我，不对啊？你对吗？不像话，你还当过官的人了，你哪能这样去你啊？谁跟你斗？你自己瞧瞧，你也甭瞧，你也不懂啊！你看，你看看，我看什么？你自个儿编的那玩意儿，我哪懂去？你怎么回事？你吐血而亡，真的？我什么时候说过瞎话？你石宗普这你就没准。别闹，看见了吗？后天夜至三更，你吐血而亡，完了，我可救不了你。没别的，我这儿有啊。十两文银，你拿回去，爱吃什么吃什么，爱买什么买什么。你要死了之后呢，我给你好好的发送，也就是真的。来，咱可别开玩笑啊！我吐血而亡，是吐血死。哎，咱们商量商量，您能给我改成死的破瓦寒窑吗？干嘛非得改成死破瓦寒窑？那有救，那个有救，知道吗？我来这个，这没救，这个，这我弄不了啊！这个没办法，你就得吐血死啊！行了，你这准备准备回去吐血去吧啊！我琢磨琢磨，我这怎么回事？彭姐拿着银子出来，眼泪下来了。哎呦，你说这玩意儿是真的是假的啊？是真的，我这命交代了；是假的，那玩意儿。他哪有准啊，是吧？哎呦，这怎么办呢？我这没活够啊，心里难过，出去找一酒馆，呼，要菜，来，快点，我今儿好好吃一顿啊，平时舍不得，今儿行，来提包子，
下十斤面条，快点！你就有什么菜吗？啊，就照那本炒两本啊，来啊！伙计吓一跳，怎么了？这是自杀的方法有很多种啊！你这个太糟践粮食了啊！你别拦着我，快上吧！上来，连吃带喝，把自己弄醉了，回家睡了一宿。转天一睁眼，按现在时间说，早上起来10:30了，起来脑袋都疼。哎呀呵，怎么办呢？我这个得了，也就这样了，没别的了。我出去各处转悠转悠，有朋友跟人说说，告个别啊。我就是明天夜里就交代的人了。出来了，逮谁见谁，跟人客气。好，下辈子见啊！下辈子见哈、啊！谁瞧谁骂街，你吃错药了，你怎么？正跟街上走着呢，身背后有人拍肩膀，嘿，干嘛去？一回头，嘿，石松浦，你干嘛去？没事儿，那个我娘想吃点东西，我这给出来买来了。哦，好，好好尽孝心啊，对你娘好一点，听话啊。你我就嘱咐你两。哎哎，你怎么哭什么呀？你怎么了？我算是完了，我这命算交代了。怎么回事啊？把这事儿一说，周老爷算的，他说我这命活不了了。嗨，你呀，别听他的，他还算我活不了呢，这不就活来了吗？是吧？不是，那我也纳闷啊，这怎么回事？这个有一窍门。呵，松浦兄弟，有什么窍门？好，我先给我娘买东西啊。哎呀，你别走，你别走，你别走，你回来回来，你咱娘吃什么我去。你比我妈还大3岁呢。不是，不，你救救我行不行？你什么窍门能活过来？不能说，那就不能说。怎么呢？那天呢，回来之后上人家去见这桃花小姐，桃花小姐说了，这个事儿啊就到这儿为止，你们可不能说是我破的，如果说的话，我跟周公可就做了仇了，要一做仇，这里边事儿可就大了，千万别说。娘俩发誓，您放心，我们绝不说。所以今天在街上碰见这位彭简了，石宗普暗暗地叫着自己名字，可千万别说漏了啊！我这个不能说。不是，你这哪行呢？我得跟着你。好，石宗普上哪儿他跟上哪儿，一直到天都快擦黑了，回到了石宗普的家，彭简也跟回来了。老太太还挺高兴，嚯，你可是少见，快坐，快喝酒。酒席宴前，把这事儿一说，没别的，你们娘俩救我一条命。老太太瞧瞧儿子，石宗普又瞧瞧妈，娘俩挺为难。不说吧，彭简这命糟践了；你说要说吧，对不起桃花小姐。哎呀，这个事儿这样啊，我不能全说啊。这不我儿子这命也回来了吗？我挺高兴啊，我也不希望啊你死这么早哈。没别的啊，我记住了这么几句话告诉你啊。嗯，这个事儿啊，他是有人帮助我们啊，明白了吧？明白什么呀？这个，这哪听得懂去？哎哎，对，我想起来了，老太太，那个阴人他是谁呀？这一句话说完了，老太太差点没坐地下。嚯，这你都算出来了，啊，你了不起啊，你这个啊，挨斤四斤呢 啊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我不知道，周老爷算出来了，他说这里边有一个女人与他作对，呵，太对了，在我们家左邻右舍，你去找一个女人吧，那没法找，你们两家100多家街坊呢，我知道谁呀？哎，得了，说到这儿我也没法说了，这边有一家姓任的，任员外，你到任员外家里边。你找去吧，有一个女的，她能帮你解决这个事儿，能救你活命。哎呀，我这么谢你呀、啊！啊，这个打今儿起，你就是我重生父母再造的爹娘。呦呦呦呦呦，大哥，您别客气，别客气。你比我大3岁啊！由打这儿出来，彭简赶奔任员外家，认识吗？还真认识啊！早先他上这儿是常来常往，跟任员外很熟悉。来到这儿，家丁一通报，请到里边去。让个客厅分宾主落了座，老爷子说：“你这么闲着啊？有日子没瞧见你了。我没别的，我跟您道别来的哈、啊。我这个祝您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哈、啊。福如东海长流水，寿比南山不老松。我呢也瞧不了您了，没别的。以后啊，每年清明节您想着上我坟上瞧瞧我去吧。”老头一听，这不挨着，这是你喝多了是怎么着啊？怎么了？我这活不了了，坐在屋里哇哇的哭。这一哭不要紧，在后边老太太跟桃花小姐听见了，娘俩出来了，怎么去了？啊，这事儿闹的，哎呀，姑娘过来了，您怎么了？我也跟你说，我活不了了，这我今天这命啊，算是交代了，明天夜里边我就吐血死了。是啊，
您什么是生日？我什么什么时候生日？姑娘把手啊揣在袖子里，这到现在不知这手怎么弄的啊，他有什么一套戏法是怎么着？算了算，点点头。周公啊实在是太了不起了，他算的确实准，明天一着三经，这位彭简吐血身亡。哎呀，彭简呐，彭简，确实是命中注定，你真是明天夜里三更时分吐血身亡。我这个那个有救没救啊？你看我要是找一寒窑待着管用吗？那个够呛，这得你妈喊你，你妈呢死了20年了。姑娘，我问师宗谱了哈，点4份香蜡纸马，筛子扣上蜡，然后一边哭一边念叨就行。我找一破瓦寒窑，你在家里边你来这个行吗？姑娘脸都红，这不像话，这个这不可能。那么说我还有救没救？有救是有救，不知你胆子大小。我胆儿大呀，我都快死了，我什么可怕的？你说你让我打谁，我马上就去，是吧？这不行，这回来不是解决事情的方法。这样吧，明天呢夜至三更之前你得2更。城东有一座三官庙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我知道三官庙，我年轻时候总跟那儿耍钱什么的啊，我认识。明天夜着三更，北斗星君降落在三官庙啊，你到那儿去找他给你求寿。说那我还准备什么吗？准备7杯净水7杯干净水，然后呢上等的这些个酒菜啊，这种吃的东西你多准备一点，都摆满了。你到了之后钻在供桌底下，你什么时候听见外边有人喊彭简的名字，你出来，出来可别白出来，我给你点东西。姑娘拿出一个小金锣来，这么大小金锣，给了一锤，你只要一听见喊彭简了，你就出来敲这个啊！我再教你这么一个口诀，这不能传别人，附耳上来，怎么怎么着，怎么怎么着，怎么怎么着，教完了，记得住吗？我记得住，你甭管了，我现在回去我就倒磨这个，复习这个去啊！转过天来，准备一切应用的东西，1更天就来到三官庙这儿了。东西都安排好了啊，香蜡纸马都预备得了，自己呢攥着小金锣，攥着这个锣锤，钻到供桌底下。夜至三更，整个三官庙奇香扑鼻，也不知怎么那么香啊，耳边像就听着刮风的声音，刮风呼啦呼啦，好像庙里边来了很多人啊，其中啊脚步声音是噔噔的，有人还说了，嚯，准备这么些好吃的，咱们吃吧。嚯，一通吃啊，哐着哐吃，连吃带吧一嘴儿。彭简蹲在桌底心说，嚯，这神仙们嘴也够急的啊，等着吧。敢等将近3更时分，听见有人说话，说什么好像是念名字啊，张三李四王五赵六，一个接一个的念，有人念名字有人就答应。这一念张三，旁边有人说了啊，这是溺水而亡。李四，这是吃东西撑死啊！反一个个念吧，念来念去，就听那喊彭简，旁边有人搭茬了，吐血而亡。话音刚落，供桌底下，这位彭简出来了，拿着锤敲着小锣啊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，啊，怎么念的我忘了，反正有这么套词儿啊，时间太长，我是真忘了啊，啊，是不是？妹妹的左转头，反正。想不起来了，想不起来了，啊！这往外一走，一抬头吓坏了，整个三官庙里边光辉灿烂的，正当中坐着一位老佛爷，就是这位北斗星君，好，身高1丈4左右，两旁边都是神将，在边上站着一个人，穿着打扮好像判官似的，这张脸是几出几进呢，长得寒碜，手里攥着一本，跟着正念呢，往外一来。正当中北斗星君这脑袋疼，嗨嗨，别唱了别唱了，别唱了别唱了，彭简彭简别唱了啊，唱这玩意儿脑袋疼啊，那咒语谁教你的？这我不能告诉你啊，一边敲一边唱，行了，你不就求寿吗？没别的啊，我们刚才大伙也吃你东西了，我答应你就得了，别敲了。嚯，我谢谢您星君啊，老佛爷，您说我怎么着啊，哼，这也是该着刚着啊，啊，这里边啊有这么一桩大事儿你不知道啊，但是现在呢，我决定了，把你今天晚上三更吐血而亡这事儿，给你勾了，天给你
850年的阳寿，好吗？我这850年，那就光天寿不行啊！您得给我点儿，给我点福气，给我点什么东西的？要不然您说活850年，天天当佣人，这活吃什么劲？见天扫地扫800来年，您多少的？您给我点福禄，这有道理，您有道理，有道理啊！嗯嗯嗯，星君一回头啊，打袖子里掏出小纸盒来，打开了，掏出药丸来，外边蜡丸挤开了啊，里边拿出一个黑不筋的大蜡丸。给你这个啊，拿饼卷着被子吃了吧啊！三口两口吃完了，这有什么好处？这是给你的福气。从今天开始改个名儿，别叫彭简了，我赐你个名儿叫彭祖。这就是民间传说的那位彭祖爷寿活850，娶妻13位那位彭祖。太平歌词里有这句吗？彭祖爷寿高烟回命短，彭祖爷就是说的彭简啊。这是一个民间的传说。这赶紧磕头谢谢。好，你回去吧。是，我谢谢各位啊，那个老佛爷，各位星君，你们大伙儿辛苦着啊，我先回去了。呵，打屋里出来高兴啊，我这了不起呀、啊、我寿活850啊，哎呀，我这是跟神仙一样啊，而且星君还添给我福寿禄，高兴，心里痛快。回家，回到家去，推开门上床躺下，赖过背来呼呼就睡觉，心里痛快，人一踏实了，没有可怕的了。睡着睡着，猛然间觉得一阵风，一睁眼跟前站着一个人，手里攥着宝剑，是劈头散发。